我们上一次学习到讲记104页谈到是弘是怨，我们看这一段经文师父上人讲到至于第三愿，前面讲两愿众生无边誓愿度因为净土是大乘法门，所以扩宽心量很重要。接着呢，烦恼无尽誓愿断。我们不降服烦恼要去利益他人呢，这个不容易我们常常举徐启明老师讲要用自己的明明德去清明明明德是慈爱清明是爱人。太上感应篇也说，正己化人，正己在先，化人这个化字呢，也是自自然然的感化，那第三愿法门无量是愿学。师长讲到了，必须前面两愿做到了，才能认真的去学法门。前面两愿没做到不能学法门。我劝同修们多想一想。我们随文入观老和尚这么开解了，这么设问了，那这些都是重点我们从这个文字当中看到老和尚苦口婆心，讲到一些重点，劝请我们注意这些重点。我不骗你为什么？好像盖大楼，前面两院呢是地基，地基还没有做好，就往上面盖楼房，不要几天呢，就垮了，永远不能成就，你就晓得基础越坚固越结实，将来这个楼盖得越高越大。何必要着急去盖楼房？为什么不回过头来打地基？我们这一生当中地基都打不好，因此暂时把后两院保留，留在西方极乐世界再修，这样才好。这是一个策略了。我们得自知之明不能好高骛远师长将修行呢总结
我记得啊，初学佛，好像每一本书前面呢，都会有一段呢，老和尚的开示。哎，我这一本不知道，好像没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那一篇开示啊，写到，佛法是佛陀啊对九法界众生至善圆满的教育啊，第一条就点出来，佛法是教育啊，里面谈修行啊，修学的基础啊是三福啊，哎，这个次第啊就出来了。第一福人天福啊，这个打地基呢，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十善业。我们这个做人做事啊，不下功夫的话，那要达到说随缘消旧业，不再造新殃啊。这个不容易我们就不说别的吧，像《太上感应篇》讲，不长人短，哎，我们不去张扬别人的短处这扬人恶即是恶，极之甚或且作了。要跟人家结怨呢，而且我们知道啊，学佛啊，就修心呢，心去做佛。哎，当我们在批评别人的时候啊，我们能不能关照到心念呢？有时候还有一点警觉啊。不能这么做，但是有点忍不住，啪出去了，那这个忍不住，那不就又造新殃了吗？那《无量寿经》指导了，善护口业，不欺他过啊。而且往生净土啊，哎，净土从哪里来的？从四相上，阿弥陀佛建立的，成佛以来于经十劫。从理上呢，一切法从心想生的，谁的心呢？托彼依正显我自性啊！阿弥陀佛的愿，阿弥陀佛的依正庄严，是我们的真上缘我们读《无量寿经》，读得很欢喜一读看谁都顺眼那就是《无量寿经》在加持我们。显我自心了，当然了，每天都读比较好一不熏习了，可能我们的无始劫的习气呀，又会扶不住了。我们最近呢，跟大家常常探讨两个字啊，叫相应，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佛法重实质嘛，这一点不能忽略掉。那不重实质就搞表面一切皆从真实心中做啊，搞表面来了，用的是妄心了，不是真心了。那相应
一念相应，一念佛啊，念念相应，念念佛。心静，佛土静啊，所以清净心重要了。这个烦恼无尽，誓愿断了，就是要恢复我们的清净心了。啊，扎三根的目的是什么？啊，有同修问老和尚，到底要扎多久啊？啊，那要看你自己的造化啦。啊，总不是都要给老和尚要个答案。你说吧，3年还是5年还是10年？那你说这咋说呢？这咋教呢？每个人的状况又不一样。哎，我们现在的人还没学佛以前的一些习惯很强的，哦，都是死板的、固执的。不善于用心去领悟、去感悟，每个人状况不一样啊，所以孔子是因材施教啊，其实不要说每个人不一样而已了，啊，诸位仁者，我们每天一样吗？啊、哦，有一句话叫“晴时多云，偶阵雨”啊。哦，你看我们一天的情绪变化就多大了，怎么会一样？啊，儒家有16字心法，提到啊，人心为唯，道心为唯啊。唯精唯一呀、啊，一定要精啊，才能深入啊，不能杂学了。啊，唯精唯一呀、啊，允之厥中，要找中道。那你说中道不能过也不能不及，那？有可能说，老师24小时盯着我们，你偏了，你过了，你不急了，这不可能啊！修行靠个人呢、啊，实实在在讲啊，真的有老师要跟着你24小时啊，我看没有1个月，你就会用很好的借口告诉他，啊，我因为家里怎么样，啥啥啥啊。哦，那这个甚至是阿弥陀佛，哎，啊，曾经啊有个同修啊弄了一个道场，道场很清净啊，他就跟老和尚请示了，怎么来用啊，老和尚就跟他说了，他能待上3个月以上了，你呀、啊，他是真的来修行啊，来深入经藏啊，你连他家里的都要照顾好啊！啊，他能待3年呢、啊，你要给他顶礼磕头，给他顶礼啊。后来真的10多年过去了，没有超过1年的，哦，待一待就待不下去了。我们所处的年代呀、啊，我们是随着经济快速发展的年代啊。请问我们受不受这个年代风气的影响？哎，修行要有自知之明啊，了解了解自己的成长背景，我们不可能不受整个因缘环境的影响，
七八十岁照样受影响啊。哦，所以《论语》说：“礼人为美啊，则不处人焉得志啊？”他要找哎君子多的地方啊，受好的影响啊。哦，那刚刚讲到了啊，人心为纬，可人心的变化非常细微啊。《礼记》，哎，我们要对礼教认识啊，《礼记》是专门在讲学礼的，啊，没有礼就没有儒家啦，没有戒就没有佛法啦，这不能不重视礼教啊，哦，哎，不能理解他的精神，还误会他，啊，说礼教会吃人，那这个。就很遗憾了，这个口业就造重礼呢，敬于未发，叫预防法，防微杜渐哎，提醒我们，差之毫厘呀，谬以千里呀。哎，念头。哎，我们稍微有点傲慢的心出来了，啊，没有察觉到，没有关心为要啊，这个念头就会开始膨胀、增长。哦，所以为什么扎三根重要了？都在护念我们的心呢？啊，太上感应篇说。不炫己长，哎，我们可以关照自己呀、啊，会不会常常提自己的优点？哎，常常提自己做了哪些事情？这个都可能呢，有炫己长啊。哎，我们看到《太上感应篇》汇编里的故事了。啊，以这些圣哲人为榜样，欧阳修先生啊，大家注意观察一下《古文观止》里面，哇，欧阳修苏轼的文章特别多啊，大文豪啊，哎，朋友来找他呢，他不谈文章，哎，谈办政治。这个他相对弱一点了，哎，你看那种心境，自己最长处的，他怕压到别人了，啊，勿以己之长盖人，勿以己之善行人，勿以己之多能而困人，收敛才智，若无若虚。哦，《了凡四训》这些教诲啊，很重要啊！我们处事的涵养、应对因缘的智慧，里面讲了很多啊，真的值得深入学习的一部经啊。真正重义的人呢，他觉得这些事情啊，应该做的，做完呢，他不怎么放心上，更不可能一有机缘就开始讲自己做了哪些好事情了。哦，所以我们从这些地方啊，观察自己的心念。然后也观察别人，观察别人的目的是什么？不是去见他的故。哎，了解到，哎，他这个有点炫己长了。啊，适当的机缘呢，
护念他。啊，我们的心念呢，不能离开自利利他。啊，因为我们是学大乘行菩萨道啊，就是自利利他，自觉觉他了。啊，这个见人过啊，对清净心的影响非常大。啊，所以我们这里谈地基重要。啊，这个地基不打，学如逆水行舟啊，不进则退。啊，没有人说我的心呢、啊？这个没有进步，也没有退步，啊，没有受染污，也没有比较清净，这是不可能的。我们每天在接触一切人事物啊，尤其我们现在挑战很大，啊，这个手机对我们的影响就很大能。用手机而不被手机控制啊，这个人已经很有功夫了。嗯，你看老和尚都直接说：“我把手机丢掉了。不要太高估自己的能力呀、啊，还是保守一点，稳健一点啊。哦，一定要。还是有规范才行啊，不能每天都受，时时刻刻都受他的干扰啊，那不行了。那真正冷静一看呢，我们只有退步的份了，不可能进步的了。哎，我们都进入秋天了，不是开玩笑的啊。时间一天一天在过啊，一年一年在过啊，4年已过啊，现在都进入秋天了，2023进入秋天了，命易水减，如少水鱼啊，斯有何乐啊？啊，这修行人的警觉性要很高。关照自己的念头，有自知之明。啊，我从小在高雄市长大，啊，那个氛围啊，功利的氛围很强的，啊，印象当中见到邻里乡党长辈谈话，哎，你儿子一个月赚多少钱呢？哎，现在哇，干哪一行钱赚最多啊？啊，得医生，得一卖冰啊，这第一个当医生的赚最多，第二个卖冰的啊，冰好赚啊，但是我感觉啊，卖冰啊，可能对人体不是很理想啊。啊，你看女孩子太爱吃冰了，哇，那可能这个到时候子宫太寒了，这怀孕都困难了，啊，甚至于每个月就难受了。所以做什么事业啊，这个也要考虑了啊，是八正道其中一个啊，正命要选择。啊，利众的行业来做了，啊，不能对众生呢有损害的。那在功利的氛围啊，就会形成比较急于求成，这是不知不觉影响的。啊，我们一想快一点，快一点就快不了了。哎，有没有短一点的捷径啊？想找捷径的人呢，
就越走越远什么路最近啊？老实听话，真干最近啊，老实念佛，这个路是最近的。哦，我们就开始耍聪明了。哦，所以这里老和尚说了，我不骗你呀、啊。所以福在受见呢、啊，能听修行过来人的话。这个是大福报了，少走很多弯路啊！老和尚常常举例子，锅漏浆，老实听话啊，他什么弯路都没走，3年站着就往生了。那我们老不老实，听不听话啊？那这个不是自己嘴上讲的啊，在哪里看呢？我们每天接触一些境缘呢，有没有用老和尚教的来处事待人？那就是老实听话了，老和尚的教诲重视啊，珍惜了。哎，假如每天在境缘当中，还是随顺自己的。习惯、习气，那这个就没有老实听话修行靠个人了，这些部分都要靠自己检查、勘验的。记得啊，当时老和尚强调扎三根呢、啊，学《弟子规》啊。刚好是2005年。啊，在澳洲金通学院，每一年哦都办了纪念先师长老和尚的3个老师还有护法因为张家大师啊、韩馆长他们都是3月份生的，哎，都在这个时间呢办佛学讲座。你看，老和尚都是指导我们的，时时不忘啊，老师护法的恩德啊。其实这一念心啊，就跟菩提心相应了。修行人呢，不能忘失菩提心了。华严经说的，忘失菩提心。修诸善法，是名魔业。这菩提心是修行的主帅呀、啊，这个是印光大师比喻的哦。打仗啊，主帅重要啊。你主帅指挥错了，就全军覆没了。所以劝发菩提心文呢，我们得多读啊，多深入学习啊，冷静去观察，都没有离开知恩的心、报恩的心。一开始念本师恩，本师释迦牟尼佛恩呢。他是根本的老师了，念父母、师长、师祖、众生恩，包含最后一个念正法得久住啊，那这个就是报恩的心了，那个都没有离开报恩了，知恩报恩了，那当时候。2005年办这个佛学讲座老和尚就说了，全部学《弟子规》。结果一报名啊，没什么人来。后来老和尚啊发了一个通告到全球净宗学会，
说要学《弟子规》，底下落款他老人家顶礼呀、啊，哇，那毕竟都是老同修了，一看老和尚写顶礼，哇，不敢不来了。哦，所以我们已经爬到楼上去了，啊，突然老和尚说下来下来，先打地基。有点不情愿呐、啊，哦，我是学大乘的，不止大乘，我学一乘中之一乘呢、啊，了义中之了义，不可思议微妙法门。哦，哎，人呐、啊，有所偏好的时候啊，你听老和尚讲话也是挑着听的啦。啊，你跟老和尚学就要学全面的，他一带十教的重点你都要掌握住了，你不能只要一块啊，其他的不怎么重视了，这样会学偏掉的。哎，我们也有看到拿老和尚特别强调的某个部分来搞明文利呀。这个都不足为奇了，为什么？强者先谦呢、啊？我们还没学佛以前，那个明文利养心太强了，会换对象的，一不小心没有学佛以前的习气就现前了。哦，就强调，嗯，《无量寿经》重要，你看我每天读多少遍呢、啊？哦，你们不读《无量寿经》啊，往生不了啊。你看他抓着一块无量寿经了哦，开始在，哎，自我标榜了，嗯，巩固自己的，啊，都要听我的啊，后来老和尚一发现了，专题里面提醒了，啊，善学佛法与传统文化里面就有提醒到了，啊，哎，人家本来。修了几十年啊，都是念阿弥陀经的，啊，都很老实在念佛了。你就要告诉别人，你念阿弥陀经不能往生，要念无量寿经才能往生。这个都是动照人心了。哦，所以我们听到这一些呀、啊，也要注意啊。引以为戒，这些习气呀、啊，我们或多或少都有。哎，我们觉得什么重要了，就把它放大，还要强迫别人听自己的。啊，我就有一个同事他就告诉他身边的人，啊，他本来性格就比较强，又是女的。啊，女要柔顺啊，不能太强势了。他跟人家说什么呢？他说：“你们不听啊，蔡礼旭老师这个香港四十几啊，你们没有听30遍啊，你们成不了的。”哇！我一听到这个消息，赶快打电话给他，你别害我啊！你不要强迫别人啊。那你自己觉得重要，为什么一定？一定要这样去要求他人，每个人的情况又不一样。哦，所以这个一执成定啊，那个执着静一起来可能就障碍自己呀、啊，还去影响到别人。哦，所以老和尚为什么要讲《金刚经》啊？《金刚经》说：“应无所住啊，我们太容易住了，太容易产生执着点了。”啊，比方说，今天我们探讨这个啊，打地基重要哦，法门无量誓愿学啊，到极乐世界去再学了。哇，有人一听完来劲了，啊，看到别人看佛经。不听老和尚的话，还看42章经啊，
这个啪啪啪劈他一顿呢、哎，老和尚说：“一门深入啊，是一门是净土宗啊。哦，净土宗修行的基础是三福哎，是吧？再来，老和尚说：一门深入无量寿经科注啊。”大家知道科注里面佛经谈了几本吗？啊，83种经论呢，110种祖师的注解呢。那大家冷静看一下《无量寿经》里有什么？有没有五戒呀？哇，那五戒讲得可细了，你看那35品，啊。讲的是我们日常生活里面五伦里面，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讲得很细呀、一部经里面佛法的五戒、十善、三福、六合、三学、六度、普贤行愿，都在这部经里面嘛。哦，而且这科注里面。黄念老引很多经论，让我们对每一句经文能深入理解，理解的深又理解的广，你就知道怎么好好去落实这一句经文了。这个都要理解对老和尚的用意呀，怕我们杂学了，让我们回到这一部这么完整的注解里面去深入啊。你看这本注解里面五经一论引了多少啊？太多了。哦，所以难就难在啊，我们有时候起了执着，自己不知道啊。但是当局者迷，旁观者清啊，那就要能听得进别人的劝了。不然别人也帮不上忙了，同参道友，良师益友，旁观者清。像有个同修头痛了，找医师给他把脉，医生说：“你是不是头会痛啊？”他说：“对呀，头会晕呢，不舒服。”你每天几点起来啊？每天3点就起床了，你怎么不多睡一点呢？睡足了？他说不行啊，老和尚说啊，要赶快去啊，赶快去极乐世界。你看他听一句法，他就执着一句法了，头痛不管了，赶快去吧。那你继续头痛，到时候血压高了，突然间倒下来，去得了吗？借假修真呢？你看，听一句经文一执着，你就忽略其他的部分了。修行人的心要调柔啊！哦，不能听一句法语就激动得要死，冲啊冲啊啊！什么都不顾了。心一调柔啊，容易关照自己，也容易啊，面对境界能感悟、能观察。哦，我们常说这个执着境一上来啊，这个固执一上来，谁讲都没用。好。哦，那我们今天呢，在这个世间呢，只修这两条啊，发大心呢，断烦恼。啊，到了西方极乐世界，见了阿弥陀佛，那时啊，我已经是无量寿，再学无量法门了，有的是时间。
有的是修学环境，啊，决定成就。啊，法门修学圆满，圆成佛道，啊，誓愿，啊，誓弘誓愿，一生呢都办妥了。啊，从初发心呢到成佛，一生办妥。末法时期啊，在《大集经》当中啊，也是提醒了啊，正法时期啊，戒律得度啊，相法时期呀，禅定得度，末法时期呀，异人修行罕一得道，唯一念佛得度生死。当然，听了这句话，不要又来劲了啊！哎，人家在学密啊，学禅，然后你就不能成就的啊，就又开始。哎，我们管自己都没管好，不要都想着要管别人了啊。哎，说实在的，自己还没管好，管别人了，别人都不会服气的。嗯，讲那些话都白讲了。这个三辈往生礼就讲得很清楚所以阿弥陀佛心量广大啊，所有学大乘的都能往生的，只要他肯发愿往生啊。若有众生住大乘者，以清净心向无量寿门，一切大乘法门都能往生极乐世界。啊，你干嘛一定要强迫他来修净土才行呢？你就赞叹他啊修学的精进，那赞叹他的欢喜了。那他假如是学密的啊，那你就跟他说，黄念祖老居士啊，要说什么？跟他勉励勉励呀。交流交流就好了，不要去否定人家。黄念老讲的，我斗胆的说，不管你学哪个法门，对啊，人家并没有阻止人家学其他大乘法门，只要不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一生要脱离轮回，不可能，不容易。哎，这些有提醒到就好了嘛。学禅，那我们台湾广清老和尚，这是学禅有成就的了。哎，你看他都劝人家要加上了，要老实念佛。你看禅宗禅门，哎，晚课做什么？弥陀经，念佛，这样更保险。好，那在跟老师学习这个承德感觉老和尚提到呢，他跟雪庐老师学习经教10年因缘，有很多很关键的开示。比方说老和尚说了，老师教你什么？老师就是以种种方便成就你的根本智。根本智是清净心把你。心里的妄想、分别、执着、忧虑、牵挂，洗刷得干干净净。你清净心现前，你戒定慧现前，根本是得到了。这是老师帮助你最大的成就。达到这个程度啊，老师就不再叫你跟他在一起，你可以出去参学。
根本智得到之后，才有资格参与。哎，这跟四弘誓愿很有关系哦。法门无量誓愿学是在什么基础？根本智啊！你烦恼无尽誓愿断，你有清净心了，有根本智了，不能乱参呐。哎，这个还有实际的例子哦。善财童子，他就是当生成就的一个榜样啊。他的表法我们不能没看懂哦。哦，除了哎，他的其中一个表法，只有他是学生，其他都是老师。而且他出去参礼以前是跟着文殊菩萨呢。文殊表智慧哦，他要先得根本智啊，他才离开文殊菩萨出去参学的。承德观察啊，有一些年轻辈的，他听太多人讲，都把他听乱了，他不能会通。哎，不同人讲的，哪怕都是跟老和尚学的，他也会听的，不能会通，他就自己产生怀疑了。这而且有时候他很善良啊，他都会觉得是自己的问题。啊，那人越自责他烦恼就会上来。他会没信心呢，所以学佛啊，学的产生忧郁的是有的。当父母老是不好好护念好啊，这些关键没有注意到啊，你害了自己的孩子都不知道啊。这个孩子最信任哪个老师？你要让他跟着这个老师学，当然这个老师也是要正视正见才行。你不能让孩子听了都乱掉了，甚至于是当父母的在跟孩子讲讲理的时候啊，导而扶谦，引导，循循善诱，不是揠苗助长，硬拉的。不是强势的哦，有时候孩子很善良啊，很崇敬父母，你这些父母的态度一不对，他还是觉得自己错啊，这个都会让他的心里面积累负面的情绪，积累到一定程度啊，他就会忧郁了。强而扶抑，鼓励，不要否定；开而扶打，开是启发，不是呢，一直灌输他。那个当父母老师一开口就停不下来了，他的学生跟孩子的雾门就会被他堵住。我观察了好多这种情况啊，个人、团体。啊，老师一开口就停不下来的，他带出来的孩子都没有悟性。哎，教学要跟着孔子啊，跟着《礼记》学记啊，不愤不启，不悱不发，举一隅不与三隅反，则不复也，是启发式的教学。所以我们要自己检查了有没有一开口就停不下来的情况？这个好为人师的习气就很重了。再来，我们跟人家讲话有没有看着人家的眼睛啊？人家吸收的状况啊，不能一开口就如入无人之境了。
哦，所以你看这个十年姻缘呢，这些都是关键的。好，那还有另外一段，学佛学教啊，怎么学的？老和尚说啊，我听李老师讲华严呢，我只听了一卷，第一卷听完以后啊，下面我都能讲了。是领悟的哦，不是学知识哦。即问之学，不足以为人师的。啊，为什么呢？为什么我都能讲呢？因为老师的思想理念我知道，方法，教学的方法我也知道。我在台湾学的是。台中学的是这个啊，啊，用什么心态来讲，用什么方法讲，这是活的，这没有办法教的。你用灌输的是学不到悟性的，点到为止啊，自己领悟观察，长期跟随啊。哦，你看那个子贡遇到孔子，哦，他就想，我一年就要超过孔子，你说他超得过吗？哦，那个急于求成的心不放下来，不可能的。啊，我曾经遇到一个我们庐江的同仁，他说当初刚好接触到承德讲这个四十集嘛。香港的那个四十几，哦，他就啊买了好几箱泡面啊，哦，然后就把自己关在屋子里，通通不出门，然后他就一直听了。他说：“我2、3个月我就能讲得比他还要好了。”哎，哦，然后就，哦，后来是他讲给我听的。哎，人用这种心怎么学？而且这个心念要看得更深入，什么心呢？功利心。啊，可能是有点羡慕我们这个人，挺有一点名气的你说这，哎呀，嫉妒心可能都掺杂在里面。哎，老和尚怎么讲他不讲我嘞？这个基督教哦，所以为学第一功夫啊，降得浮躁之气定，急于求成啊，这个心就浮躁了。哦，所以老和尚这一句要长期去。追随去跟随，一堂课都不缺。哦，你慢慢在这里头啊，去体悟，去琢磨，啊，你体会得心得了，然后自己在讲台上啊，能够灵活运用。啊，你学他每句怎么讲？那是学死东西呀，那个不能变化的，不能弃大冲之机呀。哦，我见过那个一开口停不下来的，都是讲老和尚讲的，但是他关照不到人家的心呢，都没有关机呢。所以我们听老和尚讲经啊，能听到他的心。他的关机在哪？他的柔软在哪？他的谦退在哪？他的温和善良、温良恭俭让在哪？其实这一段呢，就是我们跟随老师啊，
建立起修学的正知正见。啊，修学所重建立正知见呢？没有正知见呢，那你八正道怎么修啊？正见呢，正思维啊，你不能再随顺自己的烦恼习气去思维了，你要随顺佛法老和尚的教导了。但你知见都没有建立起来啊。其实老和尚很慈悲啊，这教导我们都是纲举目张的。你真正静下心来要掌握不难的，啊，甚至于是一个专题里面，他就把政治证件传给你了。可是你不能走马看花的囫囵吞枣啊！你看老和尚讲，菩提心灌注在整个生命中。心有根本，行有根本。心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清净平等觉自受用，慈悲他受用。行三福六合三学六度普贤十愿五个行门。哇，这个有把这个五心五行放在心上了，那就不随顺烦恼习气了，啊，在处事待人接物都是以这五心跟五行来自我关照了，不容易偏了。哎，都不偏了，直趋绝路了。所以听老和尚这些教诲。那对修行是大帮助啊，但是得把它用出来了，解行相应了，才能得力了。哦，那老和尚接着说了，啊，这一种心态，这一种见解，这样的思想，就是发菩提心。你四弘誓愿呢，都要理解正确。你不能一看到啊，法门无量誓愿学的啊，那种求知欲就上来了，学东学西呀、啊，学一大堆了。菩提呀、啊，是觉而不迷。现在我看到别人讲经。我也发心讲经，我也拼命去研究各种经典，那是逞能、好强、好高骛远、不自量力。哎，其实人假如能够真的观心为要啊，都能看到自己拼命研究经典的心态。看不到都是心太粗了。哦，包含我们自己每天读《无量寿经》啊，哎，自己用什么心态去读的？哎，老和尚说啊，每天要清净佛菩萨啊，这个太重要了。哎，老实听话的心来读的，还是哇，他们每天都读两部，我也不能输给他们了。是吧？那这个心自己要能关照到啊！你用这样的心要念出戒定慧，我看是挺难的。哦，所以这个逞能、好强、好高骛远、不自量力啊，我们也很容易在境界里面会冒出来的。啊，因地不争，果招迂曲。所以费了几十年时间呢，去研究经典，结果是什么？清凉大师讲的增长邪见。啊，为什么增长邪见？因为你烦恼没断，
心量太小，纵然说法天花乱坠啊，口才很好啊，心里还是是是非非啊，心里还是啊是非人我，贪嗔痴慢。哎，心量小啊，听老和尚讲经啊，不理解错，不太可能。那心量要扩大的，跟老和尚比较相应的，比较不会听错话。你们有没有经验啊？给亲戚朋友交代个事儿啊，然后让他去跟别人说一下啊，哎，结果一传完呢。跟你讲的、理解的有落差，因为他的心跟你的心啊，可能不是很相同。他听的时候照他的意思理解去了啊，当然有这个情况不能怪他啊，行有不得，反求诸己啊，你要跟他说，哎，你可不可以跟我讲一遍啊？哎。啊，确认一下他有没有理解错了。哦，所以老和尚这一段分析呀，我说，哎呀，这个是讲给讲经的人听的，不能解得这么狭隘啊，这些理都是相通的。连我们听经啊，我们不扩宽心量啊，我们不。调伏烦恼啊！你要听懂老和尚讲的东西，不容易。哎，你爱真心很强啊，就挑着老和尚讲的东西了。我们上一节课啊，跟大家共勉啊，刘树云老师的。一段教诲啊，我心里不装人，装人爱真多。啊，我心里不装事，装事是非多。啊，我心里不装物，装物贪恋多。我心里只装阿弥陀佛。最近大家有没有想吃什么？哎，装物啊。贪恋多啊！当然，你不要讲话，不要太绝对哎，你心里想吃什么？有两种情况，一种呢是你刚好身体特别需要一种呢是你贪吃。你看，两种、三种。你有没有？你就是这一种啊！这样讲话太冲了，太直接了要懂得含蓄一点啊。那你也互念到他了吗？我心里只装阿弥陀佛啊！这段法语开解的太好了啊！这一句话能听啊，我看极乐世界就快到了。不知道诸位忍者最近练得怎么样？这段话练得如何？现在是夏天有时候拿着扇子，人我是非一扇挥去慈悲喜舍六字念来，这是李炳南老师的教导老和尚有写成墨宝有同修把它做成扇子这个挺好的，清凉风一面写着静随心转，所以扇几次心把它扇清凉一点心就转过来了。好，那心里面都是这些烦恼啊。那，你那些见解啊，全是邪知邪见。
因为一切法从心想生。那讲经的人讲出来的东西从哪里来了？自己的心呢？我们心里常常转是非人我贪嗔痴慢，你讲经的时候，马上这些东西都没了，不可能啦、啊！哦，所以我也见过啊，在讲台上骂人哦，而且还有什么冷嘲热讽。哎呦，那习气很重啊！啊，他讽刺别人的习气平常讲话就容易，冷不丁的就给人家讽刺一下，美其名幽默啊，事实上对人不尊重啊。你在台下常常这么讲啊，你一上去一句不讲啊，我觉得不大可能。啊，你讲的有点得意的时候，啪就出来了。哦，我曾经遇过，那会长跟我说啊，邀请来的讲师啊，上台去了，当面就说了，会长啊，你太吝啬了，老和尚说越施越多啊。你怎么，人家信众来了送那么少东西，那他这个人情事理都不懂了，这个慢性太强而且你真的确定人家有这个情况？人情世理上，你应该尊重他是一个道场负责的。你护念人都要顾及人情世理，这种事儿怎么可以公开讲呢？所以讲的是大乘佛法，结果连世间的人情世理都不懂啊，这个问题会很大的。佛法在世间呢，不坏世间法。扬善于公堂，归过于私事。这个在家庭里也是这样啊！大家不要一听，都拉到道场里面去了，没有拉回来自己的家。尤其大家都成年了啊，不要在其他家人面前去讲另一个家人的问题，要归过于私事。好，下一段师长讲到了学佛啊，一定要按照顺序啊。善财童子在《华严经》上给我们做一个最好的榜样啊。一部《华严经》的内容啊，就是四弘誓愿，特别在四十华严里显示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四十华严分为本末两会。本会呢，文殊菩萨。善财童子跟文殊菩萨是，就是修前面的两愿。在文殊菩萨会中啊，发无上心，断了烦恼。成就戒定慧三学，老师再让他出去参学。53参就是法门无量誓愿学所以《华严经》有理论、有方法、带表演，这个就是表演。参访到最后一位善知识普贤菩萨。十大愿王导归极乐，即是佛道无上誓愿成。所以佛门的表法，我们得看懂了，就得大利益了。这个修学的次序就掌握正确了。
所以善财童子一生圆满了。啊，诸位要把四弘誓愿、把菩提心真正搞清楚、搞明白，这个很重要。所以一部《大方广佛华严经》啊，就是讲这个。啊，接着经文呢，好，发菩提心，接下来是修诸功德。啊，功德是戒定慧。啊，功德真正是自利利他。啊，自利啊，都是啊戒定慧。啊，即是啊菩提心。利他啊，都是一切善行，尽心尽力啊，帮助别人，成人之美啊，而且成人之美啊，心里是清净啊，没有贪着别人的赞叹这个才是功德啊。梁武帝这个公案呢，啊，给我们很深的印象。下句啊是功德的具体说明啊，怎么修功德呢？奉行六波罗蜜啊，这是修行人一生呢、啊、日常生活行为之总纲领啊。所以老和尚说，修学的基础是三福：待人依六合，处事修六度。六度万恨，啊、哦，那跟人相处啊，和为贵，家和万事兴。但六和的核心啊，见和同解，啊、哦，所以组织家庭啊，夫妻见和同解非常重要。啊，但是这个见和同解不是说对方一定要听自己的，这个叫强势了哈。啊，然后说，我都是用佛法跟他讲的了，用佛法讲啊，那个是表面的文字呢，用什么心讲的才是重点。啊，你强势的讲，你用说服的去讲。心就已经不是跟佛法的教导不相应了，那就变自欺欺人了，骗过自己了，哦，还是觉得我都是用佛法跟他讲的，每一句都是啊，我没有自己的意思啊，都是老和尚教的，哦，还把责任推给老和尚了，哎，老和尚说，只求我与他人真诚和谐。绝不丝毫要求他人与我和谐，没有控制要求了，这样才是把佛法用出来了。啊，对方不能接受，不要执着用讲的，啊，我们用身教带动，感动对方。啊，处事修六度啊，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啊，与一切众生接触，应该要怎么做？啊，那佛教我们六大纲领啊，我们要遵守，要照做。菩萨无量无边的行门，归纳起来就是这六大类。每一类的细行啊，就是把它展开来讲呢，都是无量无边的。哦，那这个六度啊，接下来老和尚啊，进一步开解啊，我们时间也差不多了啊。这个下莲居老居士啊，也讲一段六度啊。
大家也可以多体会一下。夏老说了，以慈悲欢喜为布施。跟人相处啊，让人家生欢喜心，这是布施了。但慈悲欢喜就是念念为人想是慈悲了。以严禁三业为持戒，严格的严呢，清净的净，严禁身口意三业，这是持戒。以随缘顺受为忍辱，所以每天的缘逆来顺受。所以不能跟境界对立起来，不能逃避境界，随缘顺受，随缘消旧业，不再造凶殃，这是忍辱。以调伏习气为精进。不然我们一看精进啊，有容易。着在相上的精进，祖师这些开示都很有味道。以不忘正念为禅定，不然我们一想禅定，哇，那就是虚云老和尚一坐啊，2个礼拜过去了，我们一想，哎呦，差太远了。你看夏老师，不忘正念，从这里下手，不怕念起，只怕觉迟。以方便觉察为般若，时时能关照般若，观心为要，而且呢，处理什么事情呢？慈悲为本，方便为门。你常常都会替人想啊。哇，佛菩萨同体大悲一加持，你会很有灵感，你就能随缘妙用，善巧方便去处理了。今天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谢谢大家，阿弥陀佛。